蒙古国有灵力心灵相通，命运与共的谚语。中国人讲好邻居金不换。中国是世界上邻国最多的国家，我们把这当作是宝贵财富。 Neighbors are connected at heart and share a common destiny. 邻里心灵相通，命运与共。出处：蒙古国谚语。有着约4700公里最长陆地边境线的中蒙两国，是山水相连的友好邻邦。建交70余年来，中蒙关系快速发展，为中国周边外交政策留下生动注脚。正如中国也有一句话：好邻居金不换。